华航直飞意大利的早餐非常迷人啊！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 cheese 贝壳面，拉丝的都是 cheese， 哇吼！还有咖啡，还有餐包啊！大家精神非常好。谢谢，谢谢 ，Thank you， 谢谢，红姐非常梧桐号，而且早上他车上没有拿哦，是 Angel 给人家 order 的，人家特别去给他做出来。气泡水，麻烦梧桐号什么都是气泡水。Angel 超聪明的，我觉得 Angel 如果选品，你想要帮大家买这个的话，大家应该会喜欢。你看那个直接吸盘，吸在后面的荧幕上，前面就多看自己。连结很多啦。哦，对，这很多买，但这是实用啦，好跟大家分享在飞机上的用法啊。啊，淑慧姐在吃早餐啊，但淑慧姐哈，她现在可能需要来一点燕窝，你知道吗？她现在早上起床哇，喉咙有点干这样子啊，她真的有带燕窝，我们再找机会给大家看她分享出国意大利也要吃燕窝。吃饱了就要来个凤梨酵素哦，这样下飞机之后呢，排便会顺畅非常多啊，这很重要，要让你的旅游品质提高，凤梨酵素不可少。